今夕何夕兮，剑中中流。今日何日兮，得与王子同舟。上有木须，落有枝。星月君兮，知人不知。上有木兮，落有枝。心远君兮，君不知。君不知。陛下，杀人偿命，天理昭昭。按我朝律例，劫杀谋杀皆为死罪。苏一简背负着董太医、李载峰、曹太傅3条人命，死罪难免，望太后主持公道。太后若身体不适，还是回宫中吧。还请太后早日结案。事不宜迟，请太后早日结案啊！传哀家懿旨，将苏一简削去官职，押入大牢。太后圣明。施大人，皇上驾到。臣参见陛下。哀请平身。大理寺已经审过那2名刺客，他们已经签字画押，公然刺杀李载峰、董太医2人之事，是我指使他2人做的这些事情。若非朕今日亲耳听爱卿所说，朕都不敢相信这是真的。董太医在宫中多年，李载峰也曾是皇亲，2人在宫中身份特殊，却造谣生事，令陛下心神不宁，与太后不和，以至于陛下无心朝政，导致朝廷大乱。臣不能留他们活在这世上。大理寺已结案了。是，臣知晓，死罪难免，但臣能为陛下、为太后而死，死得其所。只是臣知晓，陛下因为谣言之事，心中有所顾虑，臣有几句话想告诉陛下。请说。太后绝无私心，一心为了陛下，为我大宋江山。
太后如今年事已高，却依然殚精竭虑，日夜操劳，还望陛下明鉴。朕已知晓，可能是朕错怪母后了吧？今日臣看太后气色不太好，臣害怕太后凤体有恙，而且瞒着皇上，还望陛下多为太后的凤体眷顾体谅，请陛下圣裁。意见出此下策，都是为了太后娘娘啊，为了让你们母子好好相处。太后娘娘不能反过来处死意见呢。哀家又何尝想将意见治罪？可朝中那些大臣，个个虎视眈眈，拿着大宋的律例，在朝堂上与哀家争执，难不成哀家要废了当年太祖颁下的法典吗？这让哀家如何给天下人一个交代？这天下再也不会有第二个人像义简对娘娘这样忠心。既然如此，臣妹告退。太后娘娘，义简心中一直都有一个人，从来都未曾忘过，一往情深。太后娘娘，你知道义简心里的这个人是谁吗？臣苏义简参见太后。义简，大理寺已结案了。臣知道，臣只是尚且有一个担心，就是定位。此人在朝廷不可久留，还望太后早日决断。义简放心，定位必然要出，只是时机未到，暂且容他一时。对了，皇上今天来看朕了，你相信我，皇上对你敬爱有加。朕跟皇上聊天的时候，臣能听出来，皇上已经渐渐的能明白你的苦心。假以时日，皇上定会和你重归旧好。义简，哀家不能
眼睁睁地看着你被处死。大理寺既然已做了结案，就必须要按照大宋的历律来执行，此乃关乎到江山社稷，关乎到天下百姓，不可以为我一人徇私枉法，乱了纲纪。臣认罪，臣希望此次探视之后，你就别再来看我了，啊？就此别过。这苏一简依仗太后有恃无恐，完全不把朝中老臣放在眼里，落到这种下场，咎由自取。除了苏一简，你我翁婿应该一鼓作气，让太后撤帘还政。自从去了平江府之后，皇上对太后有所戒备，对我却十分信任。从今以后，这朝堂就太平无碍了。公彦呐，我要急于行事才好。岳丈，我做事一向十分谨慎，不过这一次，天时地利人和皆具备，不必畏首畏尾。快开门！义父如今已许久未上朝，今日拜访义父，乃是为了义简之事。正是，老臣知道。那依义父之见，可还有何法子能保住义简一命？太后娘娘，老臣已思虑数日，一心要把苏大人保下。不过他身上现已背负3条人命，依照形同，苏大人无论如何也难逃其咎啊！哪怕是杖击、流放、发配，也不行吗？太后娘娘，苏大人在朝中树敌甚多，尤其是丁谓、王钦若，他们一心要把苏大人置于死地呀，绝不会罢手。倘若娘娘不能秉公处理苏大人，只怕日后难以服众。这些人恐怕要借此时机再次作乱，迟早会殃及到皇上啊！如今正值多事之秋，苏大人一案，老臣已是万分痛惜呀。唉，不过此事已再无退路，还望娘娘能早早做出决断。
见此生，有愧于你。一姐，太后，臣不是说过，请太后莫再来看罪臣。臣苏一简参见太后。这是哀家亲手为你缝制的长襦锦袍，做你的生辰贺礼。谢太后。我现在把它穿上。这把金丝缠弓是苏大人亲手所做，是送给朕的加冠之礼。那年朕方满10岁，苏大人亲口告诉朕，如今虽是太平盛世，但作为大宋天子，应当通5经，贯6艺，骑射便是这6艺之一，不可荒废。苏大人杀人，全是为了母后，为了向世人隐瞒那场冤案，为了隐瞒朕的身世。陛下，你冤枉太后娘娘了。苏大人这个案子，太后娘娘确实是一无所知。就算那2桩命案不是太后安排的，但在朕出生之时，李成飞生子那桩旧案，不就是母后所为吗？母后至今仍没告诉我真相，舅父也是3缄其口，所以舅父既是害人者，又是被害者。这时候还能穿着太后亲手缝制的衣服，此生夫复何求？
当年太宗赐鸩酒于哀家，命哀家在狱中自尽。若不是遇到以前，将哀家救出，哀家也不会有今日。那是老天爷保佑你，我只是顺应天意而为之罢了。人天意无常，怎能想到今日却要哀家亲自批复奏书，让一简赴死。太后不必介怀此事，人终有一死，一简只不过先走一步而已。当年先帝还在世的时候，曾几次跟哀家商议，想将羚羊许配于一简，怎知一简一再的推脱，如今孤独一人。公主贵为皇胄，我一臣子岂敢高攀？一简孤苦终老，难道就是因为这个字？重浊凝其下，精华浮其上。真好。到了今日，还能喝到一点的茶，我死而无憾。一简，知足。哎，一简啊，现在几时了？该是寅时了吧？寅时了。
臣这一生将有如此许多的执念。家国天下，臣之执念；效忠先帝，臣之执念；效忠皇上，效忠太后，无一不是臣的执念。直至今日，臣还有一个执念，就是我想帮你重整这朝廷，能给皇上留一个政治清明、国泰民安之大宋。所以，我这一生不哭苦。义姐，不负重托，完成使命。夫人，夫人，医生过来，我带你回去。真好。快去吧。好。臣这一辈子能和娘娘知遇，足矣。太后娘娘驾到！见过大娘娘。深夜前来，不知有何要事。你们都下去吧。是。国舅今日去世了，他是因陛下的身世而死的。陛下不是一直都在追查自己的身世？哀家想，是时候告诉你真相了。其实你并非哀家的亲生儿子。朕一直都有些怀疑，朕并非大娘娘的亲生儿子，只是朕不敢相信，这一切竟然是真的。可哀家
一直都将陛下视若己出。母子深情，历久弥深，从未有过更改。大宋到了先帝那一朝，一直后宫无福，子嗣不旺。你的皇兄均未成年便已逝去，一时谣言四起，说先帝命里无子，龙脉难续，更断定他并非是天子之命。朝中各方势力更是暗流涌动，先帝万分忧虑。可恰在此时，哀家与李宸妃双双有孕，先帝喜出望外。此乃陛下御赐，任何凶恶神煞，当可化解。气象姐姐怎么了？天不遂人意，哀家即将临盆之时，腹中孩儿未能保住，滑胎了。可此消息一旦传出，皇宫内外皆会大乱，更会危及先帝的皇位。先帝认定李宸妃难以教养皇子，决定将李宸妃之子交与哀家抚养，让奶娘去宫外找一健康婴儿，教育李宸妃。既然如此，那事情又怎的生了变故？然奶娘找的那个孩子满月，夫人用力啊！夫人，未能按时出生，而李宸妃临盆之时，内藏住大火，皇宫内外一片大乱，产房被大火包围，奶娘为宸妃接生，却只能救出皇子。那时，宸妃已是身陷火海，眼看着便没了生还之可能。后来，一只狸猫误闯入襁褓之中。后来，老天开眼，一场雷雨，宸妃得救。那襁褓里烧死的狸猫，却被当作皇子救出。是可恶！众目睽睽之下，都是一场阴差阳错。而我，就是那个被奶娘从大火中救出来的皇子。我的亲生母亲就是李宸妃。哀家自入襄王府那一日起，李宸妃便陪伴在哀家身边，同甘共苦，生死相依，情同手足，亲如姐妹。哀家倾尽所有，关爱陛下，既是为了大宋，亦是为了宸妃。鄙人
开棺，再见母妃最后一面，告慰母妃在天之灵。参见陛下，参见太后娘娘。起来吧。谢陛下，谢太后娘娘。启禀陛下，当李宸妃入殓之际，太医署献祭，以水银养之，可保李宸妃体肤不坏。今日开棺，即可验证太医署之计是否有效。开棺。婉儿，寿义来看你了。娘娘，你在世之时，孩儿未能尽孝，孩儿有罪。婉儿，寿义长大了，就要举行大婚之礼。大婚之后，我将还政于他。寿义天信仁孝，该是一个明君。婉儿，安心吧。这黄卷上写的什么？莫非这是先帝的诏书？正是，是父皇留给娘娘的。给我看看。皇帝入曰：帝王统御天下，敬天法祖，不容一夕有见。朕100年之后，皇太子大宋储君，可于就前即皇帝位，宜尊皇后为皇太后，军国事权取皇太后处置。今封李宸妃为皇太妃，与皇太后尊荣共享，福寿千秋。及至新君无相之年，皇太后当还政于朝，由新君亲政。倘若皇太后临朝称制，朝廷重臣可执此诏，布告天下，拥立新君。
见此诏者，如朕亲临，先世梦之。在早眼光过，为水波生夜，春朝雨寄清晨雪，正安发。是青青杨柳，有诗情盼着，东安然，只有后悔身世切。跟君一杯酒，歌一阙，叹人生最难欢聚一离别，切莫此真醉，听取阳关者，念故人，千里自此功名月。沉醉，听取阳关者，念